3、2、1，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韩国美食博主三山，欢迎来到我的韩国美食频道。现在呢，时间是下午3点了，但是我却还没有吃午饭啊。正好在我们小区楼下呀，有一家海带汤的店做的特别有名。这家店啊，不仅是种类比较繁多，比如说什么海鲜锅啊、鲍鱼锅啊，而且价格比较便宜，配菜还给的比较多。配菜里边还有那种烤的鱼呢。在这种冷的天，应该说吃起来特别合适的，带大家去尝一尝。Let's go。现在虽然是下午，但是天气还是特别的冷。但是我觉得冬天给大家拍美食视频有一项特别好的好处是什么呢？就是如果你在外边冻得跟狗似的，不行的，忽然走进那家热气腾腾的店里，吃一碗热气腾腾的汤，这种感觉幸福度是爆表的。OK， 现在呢我们就到了，就是当当当当这家店。OK， 就是这样一家店了。店虽然不大呀，但是我觉得装修风格还是非常的好看的。首先就属于那种应该怎么说呢，古典跟现代结合的这种。首先你看它这种天棚也好，吊顶也好，以及这边隔断也好，以及后边这个墙的颜色，都是有一些仿古的这种意思，就跟那个传统的韩国的那个韩屋差不多。但是呢，它墙上这挂画啊，都是非常现代式的那种版画，一看就非常有食欲的那种画嘛。菜单呢？以前来的时候还没有这两种呢，大家看，海蛎子、海带汤以及海蛎子、鲍鱼、海带汤。上次我来的时候还没有这两种呢，现在新加了这两种。其余的呢有这个只是海带汤，然后海带汤里边加海鲜，海带汤里边加牛肉，海带汤里边加鲍鱼以及其中各种的组合。我这次要的呢是海带汤里边加鲍鱼跟加牛肉的这种，价格呢是17000韩元。17000韩元大约相当于人民币100元左右吧。在韩国有两种情况是一定要吃海带汤的，一是这个孕妇啊，在产后是一定要吃海带汤，这是他们的传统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大家知道孕妇在产后吧，这甲状腺这部分会有一些多少会有一些，有的人会有一些问题，对吧？有问题时候怎么办呢？这个海带汤里边含碘嘛，就可以补充甲状腺的这个碘的这个成分，让甲状腺发挥正常的功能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一个，因为孕妇生产完以后一定要吃这个海带汤嘛，所以就变成一个传统是什么呢？每个人在生日那天，韩国人每个人在生日那天一定要吃海带汤。为什么呢？就是有纪念我的妈妈生我的时候吃过好多的海带汤，然后我的生日的时候也要吃海带汤，这样一个意思。我们的海带汤好像来了，감사합니다。汤已经上来了，给大家看看这个桌上整个有什么呢？从小菜开始说呢，从这边第一个，这是那个青菜，跟芝麻还有香油一起拌的凉菜，这个应该是这个整个是凉的，但是虽然是凉的，在冬天吃也不会特别的，感觉特别的冷。这个青菜吃起来呢，是一种有点咸的，但是又香的，因为可能是跟香油一起拌的嘛，咸的、香的，有一种清凉的感觉。第二个，老规矩，还是这种面筋。这面筋看起来黄黄的，好像没有那么干燥的样子。哎，果然这里的面筋啊，比其他地方的面筋是更有筋道的，但是有个缺点就是这面筋是有辣的味道的。我总起来还不错，不过。然后呢，就是肯定必不可少的泡菜啦，
因为每家的泡菜味道都是不一样的嘛，尝尝这个泡菜。就是一般泡菜的味道。最后一个小菜，这是红辣椒吗？辣椒上面蘸着红色素吗？哇，太可怕了！因为我本来就不吃辣嘛，其实要是平常的话，这种辣椒这种小菜我是一口都不会吃的。但今天尝尝味道。说实话，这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吃这个辣椒，因为这种小菜在这个饭店里边我是从来都不会吃的。但是今天第一次吃了这个的感觉是觉得，也没有想象中那么辣，但是还是有一种辣味和感觉，就是一种热热的感觉会在喉咙里面，还可以能接受。然后呢，最后一个就是这个店非常有名的特色就是，如果2个人一起来吃饭，或者是点我这样一个1700块韩元以上的这个海带汤呢，会赠送1条鱼。老板太好气了，这是一条烤鱼，底下呢就是这种黑黑的烤出来的是鱼油吗？也不知道是酱油，不知道是鱼油。尝尝这个烤鱼。哦，对了，这是一条鲅鱼，还挺有味道的，咸咸的，有嚼劲儿。在这儿，这个鲅鱼有一种特别的吃法。首先第一步，给它压开，把它碾碎，然后呢，用筷子把肉给掀开。然后呢，这鱼骨头就可以很轻松的挑出来了。哇，这么大一根，成功。重点来看一下这个海带汤，咱们点的是牛肉鲍鱼海带汤嘛？咱们首先看看牛肉在哪里。牛肉，这个牛肉呢是那种小块的牛肉。但是呢，虽然块比较小，但是感觉量还是很不错的。也有相对大块一些的这种。尝一尝这个牛肉。哇，牛肉的它的筋道感还是很强的。尤其是加了海带汤之后，咸咸的感觉特别的入味儿。这个牛肉很好。接下来牛肉找着了，咱们找一找咱们的鲍鱼。一只。OK， 第2只，也就是说，牛肉鲍鱼海带汤里边，鲍鱼是有2只的，而且还是大个。咱们尝一尝这个鲍鱼什么样子。首先，这个鲍鱼从外观上来看，黄色的，看起来也比较肥美，个头也比较大，而且它跟这个壳啊是粘在一起的，就是说它其实并不是那种像那种不良商家给你从别处买来肉，然后给你把壳按上，那个壳从重复利用这种。这里还不是这个样子的。这个鲍鱼挺筋道的，但是可能是因为它太厚太大了吧，跟刚才那个牛肉相比啊。牛肉它的盐进的它的咸度进的比较好，它腌的比较入味儿。然后这个鲍鱼呢，其实没有那么入味儿，只是感觉是有一块有嚼劲儿的 QQ 弹的感觉。
然后再看看这个海带。这个海带选的是薄片的海带，煮的还是比较烂的，因为海带不容易煮烂嘛，这个地方煮的还是很烂的。咸度也刚刚好。最后尝一尝这个汤。哇，这个汤其实总体上味道是非常鲜美的，有一种那种咸咸的感觉。但是呢，我个人觉得比较可惜的是什么呢？牛肉鲍鱼海带汤嘛，这个牛肉跟鲍鱼，我觉得它的味道没有完全进入到这个汤里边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汤里边其实的味道是只有海带的味道，没有尝到牛肉或者鲍鱼的味道。但是这个鲜度还是不错的，非常鲜。唉，还是没有吃完，但是我出了一身汗了已经。冬天喝这个汤真的是太爽了。如果说总结一下这家店的话，我觉得这家店总体上是，我觉得给打90分是可以的。为什么呢？首先第一个，他家的这个东西啊，真的是特别的好吃，咸咸的这个主菜海带汤啊，咸咸的鲜鲜的。海带汤这个东西虽然在韩国是比较常见的东西，但是真的只开出一家店，然后只卖海带汤的话，我觉得这家店真的是几乎是全韩国唯一的一家这样一个连锁店了。而且大家看，现在已经5点还不到，那边开始做外卖跑外卖的那个帮委就已经走掉很多个外卖了。刚才呢，我这个边吃进来的时候没有发现，边吃的时候边看到，原来那个结账那边啊，好多那个艺人都来吃过，然后签名留下的那个签名墙在那边，也可见这家店真的是一家比较好吃的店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一个，它这个店里边整体的这个装潢也好，它的氛围也好，是非常比较安静、比较好看的。这种古典与现代结合的这种，对有些人来说，像对于我这种人来说，其实我是觉得非常美的。这是第二。第三一个就是它的小菜真的给的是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好吃，尤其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青菜，跟刚才那个烤鲅鱼，那个鲅鱼啊，真的是。如果在别的店如果单点的话，几乎是要2000韩元一条的，但是在这儿呢，就是直接作为这个免费的小菜送给你。这是我认为这家店好的3点，以及这家店稍微有点遗憾的地方呢，我觉得有2点。第一点是，还是这个鲅鱼，真是成也萧何，败也萧何。这个鲅鱼呢，希望提醒大家，在烤完了之后一定要趁热吃。我呢，因为耽误太长时间，刚才已经放凉了。放凉之后呢，就会有一种苦苦的味道，这是第一个可惜的地方。第二个可惜的地方就是，我觉得这个汤啊，虽然真的是特别的好吃，但是刚才还是那句话，那个鲍鱼啊跟那个牛肉，它的味道没有感觉到，我感觉它没有进到汤汁里边。这个汤汁里边有个海带汤的味道太足了，影响根本尝不到有这个牛肉的味道跟鲍鱼的味道。但是牛肉跟鲍鱼作为单品来单吃的话，其实还是很不错的。就是这样，吃得太饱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不要忘了订阅、留言哦。我是三山，拜拜。